好，这里是苗栗大湖一处草莓园，游客本来开心采草莓，还聊着天，突然，就是最大量的人他喊价，就比较没有规模。哇，这难道是有人拿着大声公在大喊吗？下一秒又听到了另一个声音，这是一段老鹰发出来的声音。抬头看，没有看到老鹰。空旷的草莓园倒是竖立着一根一根的东西，这原来是草莓园主人的主意。因为没有加网子的草莓园很容易有小鸟、麻雀飞下来吃草莓，所以主人去网购买来了各种声音柱子，利用声音来吓小鸟，让他们以为是老鹰在附近盘旋，不敢飞下来吃草莓。不过草莓园的主人也说，这一开始真的达到效果了，不过后来似乎小鸟们很聪明，渐渐发现只有声音没有老鹰，最后就从很有效变成客人觉得很好笑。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详细资讯，镜头交换棚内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